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 IP Wonder。今天我们来了解著作权的一些基本概念。著作权是著作权法赋予著作人的权利。那这个权利分为两大类：著作人格权与著作财产权。著作人格权包括公开发表权，也就是著作人有权利决定他的创作是不是要公开，或是在什么时候公开，用什么方式发表。如果你在朋友家看到朋友画了一幅很棒的画，没有经过朋友的同意，你把它照下来贴在公开的网站给大家欣赏，这其实就侵害了朋友的公开发表权。姓名表示权就是著作人有权利决定用什么方式表示著作人，像是可以用本名、笔名或者是不具名。另外，著作人格权还包括禁止不当修改权，也就是没有经过著作人同意，不可变更著作的内容，使得著作人的名誉遭受损害。那大部分的国家都是有这个著作人格权哦。美国其实是到1990年才有法案明文保护某些著作的著作人格权。这些著作主要是包括视觉艺术品，像是画作、雕塑这一类的。著作财产权的权利有很多，以后会针对这些权利来做详细解释。那大家比较熟悉的包括禁止他人重制、改作、公开演出。那重制就像是把 Harry Potter 的书拿去影印，或者是用 scanner scan 一份到电脑里，这都算是重制。那把 Harry Potter 英文版翻译为中文，或者是拍成电影，这都属于改作，需要原著作人授权同意。那像是 pub 里的乐队唱五月天的歌，这就算是公开演出，需要作词作曲人授权。著作权法保护的是具有原创性的作品，那其中主要包括像是文章、照片、电影、电视剧、绘画、书法、手工艺品。那像是音乐方面呢，作词人有歌词的著作权，那作曲人有歌曲的著作权。那唱片或者是录音制作公司就拥有 CD 的录音著作。另外像是台北101大楼则是属于建筑著作。著作权法保护的创作类型著作以后也会来详细讨论。另外要注意哦，著作权不保护 idea 抽象的概念，它保护的呢是 expression 表达方式。那有个有趣的案例，听完大家可能就可以了解这两者的差别哦。大家都知道 Nike 有一款品牌 Air Jordan， 它用的是所谓的非人商标。其实最初呢是在1984年的时候，有位杂志的摄影师设计拍摄这个 Michael Jordan 飞身灌篮的照片。Nike 后来重新拍摄这个类似灌篮的照片哦，后来拍的这一组照片呢，就被设计出现在看到的非人剪影商标。2015年的时候呢，这个摄影师就对 Nike 提出告诉，认为后来 Nike 拍的这个照片还有非人剪影商标，侵害了他的著作权。这个案子打到第9巡回法院，法官认为两件作品虽然共享了相同的创意和概念，也就是有篮球员灌篮的这个感觉哦，但是两者表达的方式不同，他们有不同的背景，然后拍摄的手法也不一样。因此呢，判定 Nike 后来拍的这个照片并没有侵权。这个案件呢还没有结束哦，因为这个摄影师上诉最高法院，那到目前为止，最高法院还没有决定是不是会来审这个案子。但是就是要跟大家说明的是呢，像好比说拍摄这个篮球员飞天灌篮的感觉，或者是爱情小说里面总裁爱上小秘书，或者是平凡女这种剧情呢，这种都是属于 idea 哦，都是不受著作权保护的。但是呢，这个同一个 idea， 如果你用不同的方式来表达，每一种表达呢都各自受到著作权保护的。另外好比说天气很好， A 拿了照相机往天空拍了一张照片，放到 Facebook 上面， A 拥有这张照片的著作权。 B 呢也因为天气晴朗拍了一张蓝蓝天空的照片， B 的照片也一样受著作权保护哦。虽然两位作品可能感觉很相似，但是只要呢创作者是属于独立创作的情形下，著作权法是承认平行创作的保护，所以 B 的照片没有侵害 A 的著作权哦。好，那基本概念呢我们就先讲到这边， Until next time， 拜拜。